郎平刻意安排。中国女排又一位幕后辅导老师露面，太值得尊敬。截止到目前，女排世锦赛已经到了最后的收尾阶段。本届世锦赛上，中国女排在郎平的带领下，从最初的不被看好，到现在一路杀入到半决赛的舞台。可以说，中国女排姑娘们又一次用行动告诉我们，三大赛从来不会让中国球迷失望这一铁律。虽然现在夸中国女排在本届世锦赛上所取得的成绩为时过早，但是就目前的成绩来看，其实中国女排姑娘们已经超额完成了既定的目标。当我们夸赞女排姑娘之时，我们也不能忘记在背后为她们默默加油打气的幕后英雄们。今天我们聊一聊关于幕后英雄们的话题。无论是在中国女排的赛前训练课，还是每一场实打实的比赛中，我们都可以看到她的身影。她就是在本届世锦赛重新回到女排队伍中的老队员徐云丽。不过这一次的身份既不是球员，更不是教练，在球迷的眼里，她是郎平专门为女排姑娘们请来的辅导老师。为何这样说？有着大赛经验的徐云丽不仅是年轻队员的技术指导老师，更是这些小姑娘们心理辅导老师。每到比赛间隙，我们都可以看到徐云丽在场边为年轻队员做的热心工作。为何徐云丽又突然出现在了女排的队伍之中？种种迹象表明，这是郎导的可刻意安排，并且这是一个双赢的过程。在这一过程中，女排的年轻队员不仅可以得到大姐姐的亲身指导，反过来郎平也在为徐云丽的转型提前做着打算，想通过这样的方式给予她更多的展示机会。可以说郎导想得非常的全面了。现在中国女排离最终的冠军越来越近，作为球迷，我想说，除了感谢女排姑娘们的拼搏之外，我们还应该把最好的尊重留给像徐云丽这样在背后默默付出的辅导员们。正是因为有了他们的支持，中国女排才能这样历久不衰，为他们点赞。